我接机灵一点，最近被在家中寄读的穷书生破了身，爹娘恼怒，将我草草下嫁。爹娘，我不想嫁！孽障，为人捉奸在床，没臣当你是开恩。妹妹别哭，日后有困难来找姐姐。相府千金出阁，起驾！那一年，姐姐高嫁兰府，而我这个真千金，屈辱地下嫁进了书生的茅草。3年后，我被段远折磨出一身劲病。姐姐高贵善良，所以我拼死回京，求她给条生路。姐姐，救我！哪来的疯乞丐，竟敢冲撞太子妃！原来姐姐已经成了太子殿下。殿下先进去吧，我来安置好妹妹。回头别再来这。是。妹妹，你怎么得了这种要命的恶疾？姐姐，段远他娶了我后，日日流连酒肆，寻欢作乐。不出1年便花光了我的嫁妆，没钱了他就打我。我这条腿也是被他打断的，他还从外面带了一身顽疾给我。姐姐，我好痛，好难受。你当年说过，等我走投无路，可以来求你救姐。姐姐，求你找个大夫救救我吧！我当年之所以说句话，是因为我早料到你嫁给段远必定生不如死。什么？妹妹还不知道吗？当年你提起那杯酒里可下了烈性迷情药，也是我安排了陌生男子掐准了时辰带人捉奸，让你江景和身败名裂。为什么？我费尽心机才让成王殿下多看我2眼。可你是真千金，等你及笄嫁给成王的好婚事，还能轮到我吗？只能用点手段。江锦荣，你无耻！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当年我若不使点手段，今日下场凄惨的便会是我。好在如今我是高高在上的太子妃，而你只是一个快要死掉的乞丐。给我打！是。妹妹啊，20年前我替你做了丞相府千金，20年后我替你做了这太子妃，你啊就认命。若有来世，我定要成为这皇城的女主人，把害我的人都踩在脚下。我出生到了吉吉里这天。妹妹，今日是你吉逼大喜，姐姐敬你一杯酒。上一世就是这杯毒酒毁了我一生，这一世我不仅要夺回属于我的一切，还要抢走姐姐最心爱的男人。臣王殿下到，拜见臣王殿下。多谢姐姐赐酒。江景和，你就等着在大庭广众之下失态，彻底身败名裂。姐姐，成王殿下不日便要被册封为太子，姐姐何不敬王爷一杯？王爷，祝您前程似锦。多谢。成王殿下当真是丰神俊朗，听说皇后娘娘有意替成王选妃，也不知道谁能这么幸运。怎么会突然这么热？妹妹，你怎么了？这酒好烈，姐姐，我头晕的厉害，想去醒醒酒。妹妹快去，吹吹风便好了。药效发作了，江景和，你就等着身败名裂，彻底翻不了身吧。顾九昭是未来的太子，是姐姐的意中人，更是我的准姐夫。这一局我赢定了。殿下，这里不安全，随时会有人来，我们去旁边的厢房。锦荣，江锦荣是我姐姐的名字。我从乡下被寻回相府时，她已经鸠占鹊巢，做了18年尊贵无比的嫡女。能不能不要赶我走？听说过鸠占鹊巢吗？雀儿回来了，可那只鸠儿却用人畜无爱的脸抢走了属于我的一切。姐姐爱陈王爱得要死，她费尽心机才换得陈王与她两情相悦。
前世，我把陈王当作准姐夫。殿下，这一世，我已经迫不及待想看见当姐姐发现奸夫是陈王时的表情了。想必姐姐马上就要带着人来捉奸，好戏就要开场了。江锦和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算计本王！我在厢房休息，是王爷醉酒冲进来，对我用强。本王贵为皇子之尊，什么样的绝色美人没见过？你什么东西，也配让本王用强？臣女对天发誓，绝对没有勾引王爷，是王爷喝了姐姐敬的酒。你还敢提锦荣？你知不知道，本王与你姐姐两情相悦，本王是你的准姐夫。我不仅知道陈王是姐姐最爱的男人，我还知道，等姐姐发现他亲手促成了我与陈王的好事，一定会痛苦后悔的发疯。锦荣心地善良，对你爱护有加，他怕你在吉吉礼上受委屈，再三邀请本王来替你撑场面，你却趁机勾引本王上床，你简直毫无廉耻。王爷竟这么看我。江锦和，你听好了，锦荣虽是假千金，但她饱读诗书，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她才是相府精心培养的真贵女。你这个真千金，连给她提鞋都不配。我是命贱，我出身富贵却颠沛流离18年，我没读过书，不懂你们皇室的弯弯绕绕，但我江锦和也懂礼义廉耻。满口谎言，王爷一口咬定是我算计，我百口莫辩。既然王爷不信，那我有一死，以证清白。江锦和，江锦和，你疯了吗？你知不知道你差点就死了？王爷不让我死，是相信我了吗？可能连顾九昭自己都没发现，他开始对我心软了。本王看得出来，你方才没有在做戏，是真的想以死明彦。但是，王爷若还是怀疑，便请看看自己身上。我若真心勾引王爷，又怎么会拼命反抗，留下这些痕迹？说不定是你欲拒故迎，故意留下这些证据。你干什么？王爷闯进来时，我正在小憩，王爷扑上来就亲这里，我说不要，王爷不听。本王什么都不记得了，谁知道是不是你在编故事？我想逃，可王爷死死抓着我的脚踝，把我拖了回来，还扛在肩上。好了好了，本王信你了，但本王酒量极好，今日根本没碰几杯酒，怎么会？王爷闯进来时，分明醉得满面通红，理智全无。难道是酒里被下了药？我今日及笄只喝了1杯酒，那杯酒是姐姐递给我的。我记得王爷也只喝了1杯酒，是姐姐亲手递的酒。难道是姐姐？皇后娘娘马上就要来了，锦和作为今日集会里的主角，怎么就不见了呢？娘，女儿有件事，不知该不该讲。什么事？方才丫鬟看到锦和妹妹与一外男进了这内院花园，他们现在消失无踪，难道是在厢房私会？若真是姐姐存心算计，我与王爷更不能再在此地久待了。锦荣心地温良，绝不可能做出这等下作寻境。锦和妹妹被江锦和说中了。我在皇宫长大，见过太多勾心斗角的笑面虎、双面人，难道锦荣也是其中之一？不，这一定只是个巧合。王爷别担心，我去应付他们。您赶紧从小窗离开吧。那你怎么办？即便我消失，任何人只要看一眼都能猜出这里发生了什么。
我们只是单纯的醉酒误事，姐姐心地善良，想必不会为难我的。王爷放心，今日之事我绝不会透露半个字，也从没想过要以此事要挟王爷什么。妹妹，你再不吭声，姐姐可就要推门进来了。江景和，等大家看到你这个真千金衣衫不整的躺在奸夫身下，陈王妃的位置就非我莫属。王爷快走，千万别被人发现了。你可知道，母后亲临相府就是为了商议你我的婚事。倘若被人发现我们在此，那我就成了名正言顺的陈王妃。可我知道，王爷心中只有姐姐，我不愿让王爷为难，更不愿让姐姐伤心。别怕，本王不走，你姐姐聪慧善良，定会帮你遮掩过去。姐姐，你最心爱的男人已经开始心疼我了呢。景和，你在里面做什么呢？娘，我们直接进去吧。姐姐，我有些醉了，在这里小起。是吗？妹妹的声音为何那样沙哑啊？醉酒会伤了嗓子吗？许是醉酒着了风寒，头也有些昏沉。如此，那姐姐我更要进来看看了。这不可能！该死，那个奸夫去哪儿了？我明明算准了时间，他们不可能跑掉。姐姐在找什么？没什么，我担心妹妹出事，所以急着进来看看。景和，你身为今日集邸里的主角，怎么把自己弄成这副模样？快把衣物整理好，皇后娘娘马上就要到了。是，女儿知错，这就整理。慢着，你脖子上的红影是什么？没什么，大概是院子里蚊虫多，不小心叮咬的包。鱼儿上钩了。哪个蚊虫能叮出这样的痕迹？这分明是男人留下的吻痕。这屋子有股奇怪的气味。孽障！你老实说，你在这屋里到底做了什么？娘亲，我什么都没做，我只是喝醉了，在这里休息。妹妹，你该不会是藏了个野男人，在这屋里行苟且之事吧？没有，这里没有其他人，姐姐不要乱说。我知道了，前夫就藏在这屏风后面。让开！姐姐，你不是想捉奸吗？我比你更迫不及待，让众人看看这屏风后的奸夫究竟是谁。不要！姐姐，这屏风后面真的没有人，求你给妹妹留点体面。娘，我早说妹妹回府要严加看管。妹妹的养母曾是青楼舞妓，妹妹被她带大耳濡目染，难道也要学那群妓子一样，一刻也离不开男人吗？姐姐，我的养母再不堪，她也是你的生母，你要口下留德啊！什么？相府精心培养了16年的江大小姐，竟然是妓女生的，怪不得江锦荣和陈王殿下青梅竹马，皇后娘娘却迟迟不愿意赐婚，原来是嫌她血脉低贱。妹妹，你在疾病礼上就敢与人苟合，难怪你的声音是哑的。说，奸夫是谁？姐姐，你怎能无凭无据的污蔑我的清白？江锦荣以为我是心虚哭了，其实我是哭给顾九昭听的。我那养娘年轻时曾是风头无两的花魁，她教过我，要握住一个男人的心，就连哭也是有技巧。姐姐一口咬定我有奸夫，又带着这么多宾客来，难道是有预谋的来捉奸吗？我今日莫名醉酒不省人事，难道是姐姐的安排？你少往我身上泼脏水！你是不是清白的？只看屏风里有没有奸夫便知。滚开！上一世，江锦荣就是用这样一场精心设计的捉奸局，害我身败名裂，被世人唾骂不知廉死。果然有奸夫！江景和，我看你还有什么话说？这一世，我要他亲手把这精心设计的捉奸死局变成我和陈王的皇室赐婚。妹妹，你糊涂啊？
哪怕你再寂寞，也不能在吉吉礼上随便找个男人苟起啊！这江景和果然在私会男子，竟然在吉吉礼上做出这种事，真是有辱相府门楣。你果然是烂泥扶不上墙。说，这奸夫是谁？听说借住在咱们府上的穷书生段源，近日总往妹妹院子里跑。景和，你身份高贵，皇孙贵族都嫁的，为何要自甘下贱跟一个穷书生私会？不是的，娘，他不是段公子。娘，你也别怪妹妹，妹妹眼皮子浅，没见过什么世面。您和皇后娘娘是手帕交，妹妹本来可以做陈王妃的，怎么就这么不争气？皇后娘娘马上来了，结果闹出这等丑事。来人，把这奸夫拉出来，直接乱棍打死！不要，娘，求你放过他，都是我的错。妹妹，你护着他做什么？虽然你被段源破了身子，可他算什么东西？穷酸秀才一个，你若嫁过去，怕是要吃苦。我说他不是段公子，执迷不悟，是不是段源？大家亲眼看看就知道了。滚出来！姐姐，这都是我的错，我愿意跟白灵吊死，求求你们不要为难他。让开！我叫你滚出来！王爷，怎么会是你？参见陈王殿下。奸夫是本王，你可满意了吗，锦荣？姐姐不是好奇我为什么声音哑吗？当然是因为姐夫弄疼我了。贱人！我杀了你！江锦荣，你疯了吗？这个面容狰狞的泼妇，与我印象中温柔体贴的锦荣根本判若两人。难道这才是她的本性？王爷，陈女是怕您被人下药陷害，才会急得失了分寸。陈女与王爷相识多年，确实了解王爷。您向来克己复礼，谦卑不倒，怎可能醉酒到如此失态？一定是有人在酒里下了药。王爷，姐姐含沙射影，难道是想污蔑我给您下药吗？我害怕。别怕，本王会调查清楚的。不是他，还能是谁？要证明也很简单，只需请太医来为您把脉，看看王爷是不是中了毒即可。传太医，李太医到。阴阳失调，火热内盛。王爷，您中了最烈的银毒。此毒霸道至极，若不能及时疏解，轻则伤及根源，重则气血逆流丧命，岂有此理！敢对陈王殿下下药，你们丞相府是不要命了吗？王爷息怒！王爷息怒！王爷息怒！爹娘，你们不必惊慌，陈王殿下仁善厚德，绝不会迁怒无辜。眼下最要紧的是找出那个下药的真凶。是，要是让这种人留在相府，那以后还不知道要出什么事儿。江景和，你敢不敢也让李太医看看你的脉？为什么要给我诊脉？我没有给王爷下药，我也是受害者。没有你躲什么？心虚了？哥哥，别这么喊我！别怕，哥哥来替你出头。殿下，如果江景和也中了阴毒，那他可能是无辜的；可如果他没有中毒，却成了唯一得利者，这很难不让人怀疑，此事从头到尾都是他自导自演的一出奸计。孽障，给我老实交代！你是不是想抢锦荣的婚事，才给王爷下药？勾引自己的未来姐夫，你就是个畜生！我当初怎么没把你掐死呢？就是他下的药没跑了。青楼长大的女人都一样，上赶着爬男人床，真可笑。明明我们才是血脉相连的亲人，可为了偏袒江锦荣，他们却一心把我往死路上逼。果然，我能靠的从来只有我自己。同为女人，我明白你的心思。你自小被养在外面，养娘还是个妓女，难免会学了些下三滥的手段。我没有。那你心虚什么？让太医看看你的脉象，
一切就都清楚了。王爷，你相信我，我是无辜的。你是否清白，太医一查便知。江锦和唯一的毒酒被王爷喝了，这一局必死无疑。看他那心虚的样子，就是他下的药，没跑了。青楼长大的女人都一样，上赶着爬男人床，以为这样就能飞上枝头变凤凰，可笑！住嘴！事情尚未调定，谁准你们如此议论？圣贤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吗？咦，锦和姑娘这脉象……太医，脉象如何？她没有中毒，她撒谎了是不是？回禀殿下，锦和姑娘的脉象与陈王殿下一样躁动急促，是中了春药的气血虚弱之症。你说什么？王爷和锦和姑娘应是同时中了烈性的阴毒，而且锦和姑娘症状比王爷更加严重，此毒发作时必然神志不清，所思所为不受掌控。若期间犯下大错，实乃无辜啊！王爷，这回您信了吗？都怪本王多疑，明明你都以死明志了，可本王却因为旁人的三言两语几番怀疑你。你刚才还怕得发抖。只要王爷信我，我就不怕。不，这不可能！一定是太医弄错了。老朽在太医院当差40余年，倒是第一次有人质疑老朽的医术。好，就算你也中毒了，那你刚刚心虚什么？太医要给你把脉，你躲什么？我躲，是因为王爷可真是龙精虎猛。我怕太医把脉时会暴露这些痕迹，有损王爷清誉。毕竟我的清白是小，王爷的名声是大。姐姐，你说是不是啊？锦和，姐姐，谢谢让王爷又对我多了几分怜惜。而男人的爱往往就起始于怜惜。贱人，贱人！江锦和是无辜的，那下药的是谁？难道宴会上有刺客？我刚刚好像看到江锦荣给王爷和那位真千金都敬了酒。就算江锦和也被下了药，也可能是他为了抢走与成王的婚事，以身入局设下的苦肉计。够了，锦和好歹也是你的亲妹妹，你不替她撑腰也就罢了，竟然还一而再再而三的往她身上泼脏水。女子生存本就艰难，你是想逼她去死吗？不愧是我的亲大哥，我的心思全被他猜中了呢。江锦荣给我下的是最烈性的银毒配鸳鸯，这药发作时血液带毒，我吸了他的血便能混淆脉象。王爷，我怕。于是我成了最完美的受害者。王爷，江锦和从小在烟花柳巷长大，最是擅长勾引男人的手段，您千万别被他骗了。哥哥的意思是，我为了攀附王府，不惜抛弃清白，甚至不顾性命安危，给自己下这般重剂量的银血毒药。世上真有人会贪婪愚蠢至此吗？还是在你眼里，我这个亲妹妹就是如此不堪之人？锦和，长兄如父，你怎能当众顶撞他，不留一点脸面呢？就是，瞧瞧你姐姐，教养和仪态样样顶尖，什么时候像你这般牙尖嘴利？爹娘，在你们眼里，我真是如此不堪的恶人吗？明明是姐姐污蔑我在先，甚至想逼我去死，你们的心怎么可以偏到这种地步？锦荣又不是故意的，既然你证明了清白，又没有什么实质性的损失，何必斤斤计较，揪着这点小事不放？妹妹，母亲只是太心疼我了。王爷，还记得我之前说的吗？说，出事之前，您和我都只喝过姐姐敬的酒。我敬的酒没有问题，
药可不一定要在酒里，也可以涂在酒杯上。王爷，让人把姐姐敬酒时用的酒壶和杯子拿来，一查便知。王爷，你怀疑我吗？我们相识多年，我什么品性你难道不清楚？王爷，你是什么品性？本王的确要再考察一二。来人，去把江锦荣敬酒时用的酒壶杯子拿来检验。老臣去，老子倒要看看，究竟是哪个不要命的胆敢给王爷下药。不怕，就算查到毒，也定不能直接定我的罪。王爷，清者自清，锦荣不怕王爷追查。锦荣毫不畏惧，难道本王竟错了？启禀王爷，我要检举。冤枉！张文贤，你污蔑我！是他，我上一世的夫君江锦荣安排的奸夫段源。王爷，我要检举段源欲行不轨。怎么是你？江丞相认识他。科举在即，臣在相府外院收留了不少秀才寄读。张文轩、段源都是寄居在府上的贫苦书生，按规矩，他们是不能闯进内院的。哼，今日一早，段源就鬼鬼祟祟的往内院花园而来，我怕他冲撞贵人，便跟踪过来。果然看到他藏在假山之中。后来锦和小姐跌跌撞撞来到内院后，段源便从假山出来，四处寻觅，还徘徊在厢房各处，一间一间推开房门，像是在找人。好险！如果没有顾九昭，如果我真的中了毒，就算我躲进厢房，也会被寻来的段源吃干抹净，重蹈前世的覆辙。别怕，本王一定会替你讨回公道。王爷冤枉啊！我没有！呸！还敢嘴硬！我有证物，看你如何狡辩。此人行迹败露，被我拿下后，学生从他身上搜出了这个。我的手帕。物证在此，请王爷明察。老臣在。验。这手帕上也淬了银毒，药性比酒中之毒更为猛烈。这贼人是想对锦氏小姐图谋不轨呀！天哪，这锦和姑娘也太惨了！到底是谁非要千方百计置她于死地？又是药酒，又是淬毒方巾，当真是不死不休，手段实在歹毒。王爷，我怕淬了银毒。说，是谁指使你在相府行此龌龊之事？若敢隐瞒，本王定将你千刀万剐！我说，你看我干什么？我根本不认识你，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个人。前世我与段源做过3年夫妻，他这个人又蠢又坏，事到如今，他一定会为了活命，供出江锦荣是幕后主使。王爷饶命！敢指使我干这种事的，当然只有江皇后驾到！娘娘，就差一点，皇后十分喜欢江锦荣，是她最大的靠山。皇后千岁，千岁！皇后把陈王看得跟眼珠子一样宝贝。无论江锦和是否无辜，皇后绝对不会容许有人勾着陈王白日宣言。江锦和，你死定了！都起来吧，这里发生了什么？皇后娘娘，你要为王爷做主啊！江锦和他用青楼里下三滥的手段设计勾引了陈王殿下，
糟了，张皇后只有顾九昭一个皇子，早年她还怀过一胎，却被扬州瘦马出身的丽嫔害得流产。今日是皇后见我的第一面，江锦荣一句话就把我打成了第二个丽嫔，彻底毁了我在皇后心里的印象。母后，此事并非如锦荣所言，是有人在酒中下药，儿臣情难自禁，强迫了锦和，害她失了清白。锦和才是最无辜的受害者。王爷直到现在还要护着妹妹，妹妹的手段真是高明。锦荣，够了！无媒无聘，私下苟合，极为不贞。相府教养出来的女儿，竟做出此等寡廉鲜耻之事，简直是辱没门楣。来人，赐江锦和白绫自绝。皇后娘娘，母后，锦和也是受害者，她是被人下药陷害的。你怎知她纯然无辜？女人的心思，你看得透吗？皇儿，难道你要像你父皇那样，为了一个狐妹子，让本宫失望吗？行行，皇后娘娘饶命！我是被冤枉的，我是被冤枉的！爹，娘，救救我！去死吧！不，重活一世，难道我还要惨死在恶人手中？我不服！我不服！有王爷在，我不怕。男人对女人的心软，有了一次就会有无数次。顾九昭，这一局我赌你依然舍不得我死。锦和小姐，上路吧。若说失真，今日儿臣也失了君子的忠贞。母后既要赐死，不如多给一根白绫，把儿臣也一并吊死算了。皇儿，你竟然为了一个女人威胁本宫！儿臣恳请母后给儿臣一点时间，儿臣定会彻查此事，将下毒的真凶揪出来，还锦和一个清白。王爷，江锦荣敬酒时用的酒壶和杯子拿来了。母后，此事定有奸人做局。您既然来了，不如听一听证据，再下决断。准。回皇后娘娘、王爷，今日江锦荣敬酒的酒具上确实有淬毒的痕迹。什么？此毒乃是民间一种极猛的淫药，名唤配鸳鸯，原是给牲畜配种用的。江锦荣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皇后娘娘明鉴，一定是有人陷害我，这些酒具不知道过了多少人的手。这女是您看着长大的，这女的品行如何，您不清楚吗？皇后娘娘，臣女有几个疑点，不知当讲不当讲。说。第一，今日及第礼上，只有姐姐给我和王爷敬了酒。第二，臣女醉酒后去花园醒酒，姐姐却带着宾客追了过来，仿佛早就知道臣女会在厢房私会奸夫。你胡说八道！第三，在端元身上搜出的手帕，绣着姐姐独创的双面并记联，毒酒、捉奸、奸夫，环环相扣。皇后娘娘，请问这世上谁会费尽心机布下如此歹毒的杀局，非要置我于死地呢？不是我。锦荣，难道是你在贼喊捉贼？我没有。皇后娘娘，这一定是有人栽赃陷害。是啊，锦荣是臣父一手带大的，绝不可能做出这种歹毒之事。铁证如山，你们还要睁眼说乱话到什么时候？
真是开了眼了。刚才亲生女儿被刺死的时候，你们一声不吭，现在倒是急得跳脚。你够了，锦荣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臣教女无方，恳请皇后娘娘按律赐死。父亲最是虚伪自私，江锦荣已成弃子，他必死无疑。依儿臣所见，此事已真相大白，幕后凶手正是段源。此贼对相府千金起色心动歹意，潜入内院往酒中下了药。来人，把段源拖下去，行阉割之刑，再押去烧死。我只是个办事的，朱谋是啊！王爷，为什么把罪名都推给段源？幕后主谋明明是他在警告我，他把所有罪名推给段源，只为保下江锦荣。从今日起，江锦荣尽足思过，没有本王命令，不得出阁楼半步。不愧是青梅竹马，感情果然深厚。诛九族的重罪，竟就这么轻飘飘的放过了。王爷，我就知道你心中有我。母后，江锦和阴差阳错替儿臣解了银毒，他既然是无辜的，儿臣愿意娶她为妻。皇儿，你可知你在说什么？本王会以三书六礼、明媒正娶之礼，迎娶丞相府大小姐江锦和，为我唯一的陈王妃。罢了，既然是你认定的婚事，本宫准了。今日闹出一堆事，本宫罚了，摆驾回宫吧。恭送皇后娘娘。锦和，你安心备驾，本王定会准备最盛大的仪仗，风风光光来娶你。有王爷这句话，锦儿死而无憾。顾九昭娶我，3分真心，7分利用。他需要相府的文臣势力助他夺嫡，而皇后顺水推舟，把这桩丑闻变成喜事遮掩下去。而就在顾九昭求娶我的当晚，我发现他和江锦荣在花园里私会。王爷是在跟锦荣赌气吗？明明与王爷两情相悦的人是我，今日王爷怎能说要江锦和做你的王妃？王爷可知江锦和流落在外时是被什么人养大的吗？他手段肮脏，今日你们都被他骗了。锦荣，事到如今，你还在本王面前撒谎。这杯子的杯沿和杯底都做了特殊的毒，太医说任何液体灌进去都会立刻变成烈性遗药，在酒里下毒太易被察觉，所以你选择在杯子上做手脚。你给江锦和下药，再安排段源毁去他的清白。如此相府千金就只有你一个，你就是唯一的陈王妃人选，是也不是？王爷，你甚至想借我母后的手，要了江锦娥的命。好一招借刀杀人！锦荣啊锦荣，本王认识你18年，竟不知道你的胆子这么大。不是的，王爷，胆敢利用皇室来谋算人命！我的确想给江锦和下药，但那是因为他与段源有奸情。妹妹说她想跟段源私奔，我只是在她疾病里这天成全他们而已。金锦荣，你好歹毒，死到临头还要给我泼进脏水，就算王爷不信，也会在心里埋下一根刺。是江锦和，是他把杯子趁乱调换，故意害了王爷你。王爷，妾身仰慕您多年，做梦都想成为您的妻子，我怎么舍得伤害你？这一切都是江锦和害的，他才是陷害王爷的人。江锦荣，事到如今，你还不知悔改？侍卫都调查清楚了，那套酒具从头到尾只有你一个人碰过。不，
还有段源。本王的人在他房中搜出了一张江氏银票，银票上面沾着你身上的奇兰香。这香你从小用到大，本王绝不会判错。这些证据我没有让人直呈给母后，我还让人割了段源的舌头。否则，今日被母后赐死的就该是你了。给皇子下药是诛九族的重罪。江锦荣，本王今日护你这一次，算是还了你这些年的痴情。但从今日开始，我与你再无其他情分。你别再痴心妄想陈王妃之位，也别再针对江锦和。你如今针对他，就是在针对本王。王爷，你说这样的话，是来诛妾身的心吗？我与江锦和的暖情酒，还是你亲手递到我面前的。锦荣，这一切都是你自己选的。姐姐，你一定很痛吧？但这还远远不够。凭什么你还能好好的活着？所有伤我、害我的人，我都要将他们亲手送进无间地狱，永世不得超生。江姑娘，此地污秽，您怎么来了？此人想毁我清白，两位大哥可否行个方便，让我亲自动手？您是未来的陈王妃，当然可以，只是怕脏了姑娘的手。不会，我只捅他2刀，绝不耽误你们正事。江姑娘，您放心，绑得很紧。前世段源在新房里毒打我时，我也曾拿刀反抗过。别过来！你别过来！你别过来！小娘子就算拿了刀，也只会弄出些不痛不痒的皮外伤而已，只会让为夫更加兴奋。我让你兴奋。我让你看我畅快。上一世就是这双眼睛死死盯着我，困了我整整3年，不停的打我、骂我、凌虐我。继续，尽管去告诉陈王，我下手越狠，陈王越不会疑心我与段源有染。今日该下地狱的本还有江锦荣，陈王是有情之人，所以我能利用他，但他的情也会阻碍我复仇。我一定要让陈王和江家彻底厌弃江锦荣，我要把战朝的野军彻底驱逐出去，斩草除根。圣旨到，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相府嫡女江锦和温婉淑德，品行端良，特赐婚于陈王为妃，择日完婚，钦此。臣女接旨，谢主隆恩。江姑娘，这些都是陈王殿下亲自拟定的聘礼，足见王爷对您的一片赤诚啊！王爷厚爱，锦和惶恐。这些日子你且在府中安心待嫁。锦和明白。王爷可以帮我带上吗？当然。不好了，锦荣小姐在阁楼上掉了。什么？明明是我的好日子，所有人却都去关心江锦荣。王爷别管我，让我去死吧！锦荣做出这等错事，没脸活了。锦荣，你说什么傻话呢？顾九昭看我的眼神
总像是在施舍一个可怜的弱者。可他看江锦荣，却是无法狠心割舍的怜爱。锦荣，你何苦这么想不开？你还有爹娘啊！我们都把你当亲女儿，你犯了错，我们都愿意陪你改过。是啊，就算天塌下来，还有哥哥给你顶着。江锦荣的脖子上连一点勒痕都没有，如此拙劣的戏码，竟惹得所有人心疼。做不成王爷的妻子，锦荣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锦荣，你这是何苦？我生是王爷的人，死是王爷的鬼。若不能跟王爷在一起，锦荣宁可一死了之。傻丫头，罢了，只要锦和同意，本王可以纳你入府做个通房，留在本王身边。锦和，你听见了吗？王爷愿意收锦荣做通房，这可是天大的好事啊！你们姐妹共侍一夫，效仿娥皇女意，传出去也是一段佳话。锦和，你可不能小气。就是，锦荣本来就该是陈王妃，现在做个通房已经是委屈她了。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难道你非要逼死锦荣不可？王爷愿意抬举姐姐，是姐姐的福气，锦和没有意见。所有人眼中只有江锦荣的委屈，而我的感受从来都不重要。这下安心了。王爷对锦荣真好，只要陈王对江锦荣还残存情谊，他就永远有翻身的机会。我要设一个局，一个让江锦荣永世不得翻身的死局。滚开！江锦和，你为什么让人把喜糖送到我方阁？你就是存心让锦荣难受。哥哥误会了，太医说姐姐心思郁结，沾沾我的喜气，说不定心病能好得快些。你还敢阴阳怪气？哥哥尝尝，看哪个口味更好，好在大婚那日招待贵客。谁稀罕沾你的晦气？小姐，奴婢帮您捡起来。不必，你去告诉爹娘，就说哥哥和我吵了一架。记住，我要让整个相府都知道，江浩宇为了江锦荣跟我大吵一架。妹妹，大哥今日因为我跟你起了争执，我已经说过他了，他在御苑阁等你，想亲口跟你道歉。你们可真是兄妹情深啊！我在这个家18年，不是亲兄妹也胜似亲兄妹了。妹妹，之前都是我不好，想要的太多。病了这一场后，我已经想开许多了。哥哥也是真心知错，你就去见见他吧。这……妹妹犹豫什么？这可是相府，你的家，还怕我吃了你不成？好，只要你不后悔，我跟你去见哥哥。好戏开场了。妹妹，哥哥就在里面，你快进去吧。里面有股无比熟悉的异香，是配鸳鸯。兄妹相见，江锦和，你死定了！江锦荣，我在青楼时就见过这招。你说什么？诱拐少女送羊入虎口的招数，我在青楼见识过太多次了。大婚逼近，姐姐想借哥哥让我在伦理上万劫不复，那就别怪我以牙还牙，以恶制恶。你要做什么？江浩宇对你可不只有兄妹之情，你这么喜欢配鸳鸯，这给牲畜配种的银毒，姐姐可一定要好好享受。不，哥哥不要！蝶儿，是去陈王府通报一声，就说江锦荣不知所踪，恐怕又要寻死，请陈王殿下过来看看。奴婢明白，奴婢还会顺道告诉丞相和主母。好，蝶儿，快去吧。
记住，要说的着急些。戏已经唱起来了，观众该登场了。锦荣，锦荣，锦荣，本王来了，只要你出来，本王什么都答应你。锦荣，你到底在哪儿？四处都找遍了，怎么会不见人影？王爷、爹娘，你们可找到姐姐了？我到处找都没找到她。那是锦荣的声音。不管里面是谁，绝不能让陈王看见，否则王爷对锦荣的那点情谊就彻底断了。我必须替他遮掩过去。浩宇，别走！这不可能！王爷，此地误会，还请先移步正厅，这里交给臣来处理。滚开！滚出去！找死！店长，你给我下来！滚！老子正在兴头上，谁敢打扰，统统拉下去打板子！混账东西，你看清楚老子是谁！爹，娘，江锦荣，你竟敢引诱我儿子做出这种事，你对得起我们的养育之恩吗？不是的，娘，王爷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王爷，你听我解释。王爷息怒，姐姐定是无心之失，或者是醉酒误事了。王爷，这口血断了陈王对姐姐最后的情分。从今往后，再无人能拦我复仇。江锦荣，我要你血债血偿！王爷，您是千金之躯，回府后千万记得喊太医来瞧瞧。锦和，你总是这么温柔体贴。王爷，锦荣姐姐她也是一时糊涂。从今以后，任何人不得在本王面前提起那个名字。是，王爷。陈王彻底厌弃了江锦荣，接下来该轮到江家人了。爹娘，孩儿被下药了，这不是孩儿的错啊！大公子脉象躁动，确实中了配鸳鸯。至于锦荣小姐，脉象平稳，并无中毒迹象。哥哥被下了药，姐姐却没有。谁勾引，谁犯错，一目了然。是你，江锦和，你这个贱人！你好歹毒！你竟然让我……我不知道姐姐在说什么。大夫已经诊断过了，哥哥中了配鸳鸯，而你没有。那配鸳鸯只有姐姐你一人有，也只有你有这种前科。现在贼喊捉贼，不觉得可笑吗？我猜姐姐是看自己嫁不了陈王殿下，又怕被相府厌弃，所以才豁出脸面也要争一个相府儿媳当当，是也不是？你胡说八道，我没有，是你在害我！你这个贱人，你一回来我们家就乌烟瘴气，分明是你陷害我们！爹娘，你们看到了吧？哥哥多紧张锦荣姐姐啊！反正两人没有血缘关系，不如就成全他们，让锦荣姐姐做我的嫂嫂吧。荒唐！浩宇是相府唯一的男丁，只有娶个高门贵人，才能稳固我们江家在朝堂的地位。如今我名声尽毁，连陈王也厌弃了我，嫁给江浩宇，成为丞相府的儿媳，是我唯一的好出路了。爹娘，事已至此，我愿意嫁给浩宇哥哥。爹娘，不如我就娶了锦荣吧，反正她本就是养女，自小养在眼底下，你们知根知底，这样的儿媳也放心啊。你这个不知廉耻的东西！江锦荣，从小到大，娘连重话都舍不得对你说一句。就算当初得知你并非我亲生女儿，我也从不忍心责怪你半句。
娘，别喊我娘！江锦荣，你本是妓女所生，在我相府享了18年荣华娇养。我和老爷精心为你谋划前程，把你看得比亲生女儿还重。可你是怎么报答我们的？吉比里让你算计皇储，拿江家9族的性命开玩笑。如今你又算计你的养兄，你是想毁了我儿子的前程，想毁了我江家100年的根基。娘，锦荣是被陷害的，你给我闭嘴！江锦荣，你这只害人的白眼狼狐狸精，当初我就不该心软，就该把你赶出家门。当初认我回来，他们舍不得赶走江锦荣，几笔礼上，他们不忍追究江锦荣的大错。如今江锦荣碰了他们的宝贝嫡子，动了江家的根基，他们终于慌了。哥哥，爹娘，你们要赶走锦荣，就把我也一起赶出去吧。你这……爹，所以啊，板子还是要打在致命处，不然谁也不能感同身受。爹，喝药吧。太医说您是急火攻心，喝了药就能好。和儿，是爹爹错了，爹爹不该偏心一个外人，冷落了我这么好的亲生女儿。都是爹娘不好，简直是猪油蒙了心，竟去偏袒那样一只养不熟的白眼狼。原来他们也知道之前待我偏心，待我冷落，待我刻薄了，可他们不是真心悔过，不过是江浩宇被养废了，江锦荣又如此不堪，家族的未来只能压在我这个准王妃身上。爹娘，你们这么说就折煞女儿了。女儿明白爹娘的苦衷与不易，从来不敢有怨。此事惹恼了陈王，该如何收场才好啊？无论如何，江锦荣那孽障是绝不能再留在相府了。爹娘，不如听女儿一言。哥哥对姐姐动心，是因为2人自小一起长大，离得太近，只要把他2人拆开，哥哥自然就清醒了。和儿仔细说说。不如让陈王殿下把哥哥调去边疆磨练2年，让他一边思过一边立功。若一直在这皇城的金窝里养着，对哥哥的前程也无益。有理。那江锦荣又该如何处置？相府养育姐姐多年，若直接驱逐，只怕会惹来非议弹劾。不如给她配一门婚事，远嫁出去。如此，我相府也算仁至义尽。好，就依你说的办。姐姐，妹妹一定会替你挑个好夫君，好好报答你2世的恩情。和儿不愧是我的亲女儿，纵横谋划，有我年轻时的风采。我给你生的女儿岂会差了？一场利益交换，倒让你们演出了父慈女孝的戏码，真是可笑。可这一时半会儿哪里去配婚事？那日检举段源的书生张文轩，虽然家境贫寒，但人还算正直老实。那张文轩连功名都没有一个，罢了，他原本也是卑贱出身，配张文轩都算他高攀，我何必替他筹谋？就这么定了。小姐果然信守承诺，小生感激不尽。当日我遣你去假山偷袭段源，这事你做得很好，我答应过你，事后会给你安排一桩好婚事作为酬谢，把江锦荣许配给你，你可满意？太满意了。虽说是个假千金，但毕竟是相府精心培养的，算小生高攀了。张文轩家境贫寒，人品跌劣，不过是第2个段源。上一世，江锦荣特意挑了个凤凰男来玷污我，害我堕入无间地狱。这一世，我原样奉还给你。姐姐最近怎么样？她被锁在阁楼里，哪也去不了。吩咐下去，她和张文轩的婚事，谁也不许走漏风声。我要亲自告诉姐姐，给她一个惊喜。是小姐。备车去陈王府。听说王爷没胃口，我亲手炖了银耳羹，王爷尝尝。你没放糖吗？不好意思，王爷，我又忘放糖了。你们小姑娘不都最喜欢甜的吗？居然还能忘了。小时候跟在养娘身边，她说糖贵，我不配吃。那时本王意乱情迷，就未发现
告诉本王，这是谁上王爷别问了，说出来怕脏了您的耳朵。说，那日姐姐当着众人的面说我是妓女养大的，她没有污蔑我。我的养娘，也就是江锦荣的生女，的确是青楼的舞妓。她雇人扮作强盗，将临产的丞相夫人逼进破庙，调包了2个孩子。我的女儿，娘给你找了个好归宿。8岁那年，她被客人施暴，我冲进去想护着她，被溅起的花瓶碎片划破了胳膊，伤口很疼，流了很多血。可养娘却骂我胳膊变丑了，以后跳不来好看的舞。看什么看？人家是千金小姐，你这种下贱胚子，连羡慕都不配有。对了，王爷，你是不是还没见过我跳舞？对不起，锦和，我当日不该任那群人拿你过往的山头侮辱你。江锦荣抢了你的人生，我不该让他再伤害你。我没事的，王爷，你看，我现在已经苦尽甘来了。江锦荣即将万劫不复，而他最爱的男人爱上了我。那日之后，顾九昭再没有过问江锦荣的事。大婚前2天，江浩宇被调往边境，天不亮便启程走了。大婚前1天，江锦荣得知自己被安排了婚事，他以为要嫁的是江浩宇。这些嫁衣首饰也太敷衍了。浩宇哥哥可是丞相独子，我以后就是江家的女主人。就算时间紧迫，你们怎敢这么怠慢我？江锦和，你还敢来？我为何不敢？做亏心事的人又不是我，给江浩宇下药是你干的吧？你故意让江浩宇来激怒我，再借道歉的名义把我引去御宴阁。江浩宇中了药，失去理智，只要我进了那间屋子，你就会从外面反锁。等到时机合适，你再喊来爹娘和陈王捉奸，让我死无葬身之地。姐姐，你在相府长大，对这等卑劣手段却能无师自通，真不愧是妓女的女儿。你敢羞辱我！江锦如，你记住，我对你所做的一切，不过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江锦和，你得意什么？明天我就要嫁给江浩宇了。从明天起，在这个家里，你得喊我嫂子，长嫂如母，你得敬我做长辈。你笑什么？姐姐，我比你还期待明天的大舞。相府千金出阁。锦和，本王来娶你。怎么还有辆破驴车？我可是未来的江府女主人，赶紧带我去正门，别误了吉时。正门？你配吗？你这是什么态度？等见了浩宇哥哥，我一定让他把你发卖出去。天亮了，别说梦话了。江浩宇呢？今日我与他大婚，他怎么一直不露面？娘子，可是在找我？张文轩，怎么是你？娘子说笑了，不是我还能是谁啊？娘子，你好香啊！放肆！你就不怕浩宇哥哥把你逐出相府？娘子还不知道吗？大公子前日投军，如今早已在边境了。你今日要嫁的人是我，丞相大人早把你许配给我了。今夜就是我们的洞房花烛夜。不可能！我要见爹娘，我要见王爷！
赶紧押上驴车！今天是陈王殿下和景和小姐的大喜之日，别让这脏东西污了贵人的眼！不，我不是外人，我是丞相府的千金，我是陈王的心上人，你们怎么敢这么对我？爹，娘，女儿好委屈，王爷，你怎么能这样狠心？把他嘴堵上！别妄想了，什么相府千金、陈王妃，那都是别人的。你呀，跟我最配。陈王殿下把新娘子抱起来了！天啊，我好羡慕！这就是神仙眷侣，天作之合啊！这才是我做梦都想要的婚礼。陈王抱着的人应该是我，应该是我！王爷，救我！王爷，吉时已到，起驾！娘子，别看了，咱们也赶紧回家洞房吧。臣父见过陈王妃，贺喜王妃，贺喜小世子。起身吧。王妃真是好福气啊，王爷疼爱，头一年进府就生下了小世子。是啊，小世子福泽深厚，从今以后江家上下为王妃马首是瞻。对了，最近可有锦荣姐姐的消息？江锦荣，嗨，我都已经忘了有这么一个人了。要我说啊，赝品就是赝品，世人只会记得真明珠，哪会去记一个假榆木啊？当年那个野种教唆我们做了不少荒唐事，陈王妃可千万不要放在心上。我还以为爹娘曾经那么偏心疼爱姐姐，会记挂着。哎呦，谁是那种下贱坯子的爹娘？我们只有一个宝贝女儿，那就是您啊！对对对，只有您才是我们亲生的。那个野种提他都脏了您的嘴。你们不想姐姐，我倒是有点想她了。我倒是想亲眼看看，曾经不可一世的江锦荣，现在过得有多惨。婚后第2年，顾九昭受封储君之位，我成了东宫的女主人。江浩宇也从边境立功回来了，恭喜哥哥凯旋而归，获封从3品骠骑将军。2年不见，哥哥成熟稳重了不少。2年前，臣朱由蒙了心，屡次伤害太子妃，臣今日是特地来赔罪的。哥哥言重了，我们毕竟是血亲，那些往事本宫早已不放在心上。哥哥日后多立金功，才是对江家和本宫最好的报答。多谢太子妃宽宏大量。其实，我凯旋的路上路过松阳县，见到了江锦荣。哦，他求我带他回京，我没有答应。他看着十分狼狈，过得很不好。哥哥心疼他，怎么不把他带回来？王妃说笑了，当年他下药算计我早已看清他的真面目。那哥哥跟我说这个是为何？臣想请太子妃在京中为臣寻一位门当户对的姑娘成婚。果然，人一旦尝到了权势的滋味，就不会再被那些情情爱爱所纠缠了。好，
此事包在本宫身上。启禀太子太子妃，东宫门口有一个妇人闹着要求见太子。姐姐终于要见面了。老人家，你有什么冤屈可以跟我说。殿下是我啊，我是锦荣啊。殿下先去忙吧，我来安置他。玉儿方才吵着要爹爹抱，我去哄她，你别着凉，也别为这种人费太多心思。我明白。姐姐，你怎么得了一身脏病？妹妹，求你救救我，我的日子真的过不下去了。张文贤那个畜生，他吃喝嫖赌，整日虐待我，甚至让我惹了一身脏病。妹妹，我好疼，好脏，求你随手赏我点什么，让我去找个大夫。这簪子可够？够！贱人，去死吧！姐姐，这3年过得很痛苦吧？这不对，上一世根本就不是这样的，是你抢了我的气运，相府千金是我的，陈王妃是我的，太子也是我的，作为妻家应该是你才对。姐姐什么时候恢复的记忆？3年前，我出嫁那日，摔破了额头，人都想起来了。真好，带着上一世的记忆，一定更加痛苦吧？这3年，你夜夜不甘到睡不着觉，白天光是想想都能气到呕血。人虽活着，却深受无间之苦，是不是？你好恶毒！我还可以更恶毒，比如把你送回张文轩身边。不要把我送回张文轩身边，我生不如死，我生不如死！只要死了，就能重生。下一世，我还要做太子妃。扔去乱葬岗吧。娘亲，快来看，我手把手教玉儿写了字。玉儿真厉害。我呢？玉儿的爹爹厉不厉害？我10岁那年，养娘警告我不要跟千金小姐比，说人家以后的日子是金玉满堂，琴瑟和鸣。她说对了，千金是我，太子妃是我，这一世明珠重耀，凤鸟还巢。